What's up, dog？聊一聊这个健康食品啊，我忽然发现了一个惊恐的事实啊！什么惊恐事实？我们喜欢吃的这些从中国的来的一些调味料很多都含有致癌物啊，致癌物啊！前几天那个听说这个瓶装水也不要喝，瓶装水塑料也有致癌物啊。我们有一个哥们儿在加州住的人家是瓶装水什么可乐一律不喝。上次去他们那玩我去那个 Sam's Club 买了几箱瓶装水那哥们儿用异样的眼光看着我好像我们家基本上是全家正在慢性自杀。Anyway，每人的标准不一样我这人也不太在乎，人家活得惊喜，人现在到什么程度？连那 polyester 什么？就是 polyester 那种衣服都不穿因为 polyester 是从那个 petroleum 好像从石油那里提取出来的这种纺织物他认为这个对人体有害所有家里 polyester 这种衣服全都扔掉了已经不错，呵呵，活得惊喜今天还是我这个从口入我总比这个穿衣服那个要好，这个致癌物要好，要注意多注意一点我忽然发现前两天去这个超市超市呢，我们这边呢华人超市比较少就那么几家我去这家呢，据说我跟老板以前聊过老板说他这个很多的货都是从这个加州进的从加州 California 弄过来的，所以说呢，很多的这个东西上面。加州是一个好地方民主党一个好地方，我就不明白为什么大伙儿都特别恨民主党这个你在民主党那州下面拿了很多的福利而且民主党还保护这个移民，没有什么种族歧视，而且呢，加州的对各种食品管理还有其他的这个民生这些人民的健康都是非常非常的高逼格的。我们那哥们儿生活在加州就是认为为什么他现在的逼格更高。所以说呢，很多的东西我们在其他的州甚至在别说现在美国这边了，看不见，那中国那边你更不知道所以说呢，很多的东西我到最近才注意到，哎呦，原来里面这含的致癌物含有致癌物，从哪里开始呢？我买了瓶这个老陈醋我们家我老妈那边是山西人我就记得小时候这老陈醋太好喝了，老陈醋。哎呀，一打开盖儿满屋子飘香。现在这老陈醋已经没有那种味道了，但是呢，我经不起这个馋虫子勾引起来了。我说哟，有把老陈醋的，有3年的，有5年的我就买了瓶这个5年的买的是5年的。看老陈醋水塔牌5年陈醋但是呢，我喝了一下我真的喝倒在碗里，我喝了一下，打开盖儿，我倒在碗里闻一下味儿，味道是一点都没有以前那种。满屋子飘香的那种陈醋的味道香，它不是酸味儿是一种香味儿，特殊的香味儿已经没有了，尝起来呢也一般也一般，和这个我在这边一直吃的这种镇江香醋比起来呢，我觉得这镇江香醋味道要比这老陈醋的味道要好也许现在一直吃这个镇江香醋吃惯了，但是确实按我的这个，首先从那个嗅觉方面比较失望然后也许就。给他减分儿，right？但是还是比这个我回中国那边就在我们家吃那个饺子的醋味道要浓很多。也许他们买那醋就是比较淡的醋这种属于味道比较重。Anyway，我发现了这标签这个是从那个中国超市买的，他肯定是从加州那边进的。加州有一条法律叫 Proposition 65，right？I think it's a Proposition 65。Proposition 65就是65号，我也不知道 Proposition 怎么翻译65号文件就是说是一个什么呢？就是有些的食物里面或者什么东西里面也许有一些 chemicals 化学成分会对人体有伤害，造成这个 birth defect 就是新生儿的这个残障新生儿，或者是有一些这个 cancer 就是这个致癌的东西我还彻底查了一下关键词它必须是 contains，OK，the food contains the chemicals or some substance can cause cancer，就是说
一定要含这种东西。我以前就是以为它是一个警告啊，就是说也许你这里面含有这个东西啊，警告你这也许含某种东西，某种东西会造成那个 birth defect 或者 cancer。 其实呢，它的关键词是 contain 啊，我看一下， food is essential 啊， however many foods contain substances such as 就是 fat 什么的，就是这个Some similarity, some foods contain proposition 65 listed 啊，就是说，在这个六十五号文件里面啊，就是什么这些食物里面 contain 就是含有六十五号文件里面所列举这些东西啊，还有必须要贴一个标识，在加州那边啊，只有对加州，其他的州啊没有应该是。所以说呢，我一看，哎，这小字啊，特别小字啊，我现在这眼不太好，应该是含铅啊。他说这里面，我不知道你看见看不见啊。看见，zoom in 不了，你看，哎，这个很别好啊，你可以放大一下看一看啊，哎，啊，他说里面含铅啊，里面含铅，这含铅肯定是 called birth defect， right， 或者也许有癌症的，水塔牌啊，这个，然后呢，我又找了一个啊，这个醋啊，这个醋。咱对比醋去呢，那个对比醋，这镇江香醋啊，哎，我找了半天啊，就没有啊，就没有。然后，但是这里写是美国专供啊，美国专供啊，美国专供，这个肯定就不是美国专供，它就是从中国出口到美国来的。然后呢，人就查出来，它里面含铅啊，含铅就给你把这标识写出来了，哎，这个。没有什么没有啊，这么多标签就含什么东西啊，哎，是个美国专供，哎，这就没有，哎，然后呢我又找了这个走的调味料啊，料酒 C， BPA 啊，就是这种 Bisphenol 加利福尼亚，这是六十五号文件里面列的啊，它含有这种东西，来，会造成这个 productive harm 啊，就是说你对你的这个生育系统会有影响，来，绍兴料酒啊，你看这上面就有啊，这上面就有这标签，因为它货存从加州进的嘛，在这里啊，我给你一个。你可以细细读啊，读一下。哎，这料酒也有。哎，然后呢，再说酱油啊，你看这酱油，我在这个美国超市买的啊，这是 brewed in USA， 看，在美国酿制的啊，美国酿制的。这是哪里做的？啊 ，brewed in USA 肯定是美国制造的。哎。这就没有啊，这就没有。也许这个还有一个疑问啊，就是说，也许你加州如果有这种酱油的话啊，你看它上面有没有标识？哎，这我是不知道的。如果你住在加州的话啊，你可以看一看，注意一下啊，可你就告诉我一声啊，因为我现在有点害怕啊，有点害怕。这上没有啊，因为我这个州没有这个要求。来，然后呢，这有一个酱油啊，草湖老抽李锦记的。啊，李锦记，中国制造啊，这也没有，好像这也没有，你看，还是啊，你看这没有啊，你看这没有吧。你帮我看看也可以啊，字儿太小啊，哎，这也没有，这哪里做的？这是非转基因啊，告诉你，这没写哪儿做的啊 ，Product of China 啊，中国制造啊，中国制造，广东是，这是广东的，哎。所以说呢，还是啊，我的疑问还是，如果你去加州啊找到这个牌子的，
啊，看看加州的标签上面啊，跟你一样东西有没有这个标签啊？有没有这个致癌物，或者是有这个 Preposition 65啊，listed chemicals，right？然后呢，还有一个啊，这是中国，刚才都是中国制造的，对吧？或者是美国特供啊，还有一个美国制造的酱油，哎，麻油啊，这个你看，这是麻油，我经常吃的，这是日本的啊，这是日本的一个产品，Tokyo，Japan，right？你看这后面也没有，这后面也没有，哎。没有，确实没有啊！我又看好几遍啊，这个没有，这是日本的。还有啊，前两天我吃这个生鱼片儿啊，买了一个这个瓦萨比啊，这个我找了半天啊，因为它都是加州进的货嘛。哎，这个上面，这是日本产的，你先我先给你看看啊，肯定是日本的。我那天昨天看见，Made in Japan，哎，啊，不跟你说瞎话啊，Made in Japan，我找了半天啊，我找了半天上面。没有这个致癌物的警告啊，没有任何，啊，没有任何，没有任何，没有啊，都没有，还没过期啊。有一点，这个超市卖东西很多都过期，现在发现啊，我买的时候当然都仔细看了日期啊，有的实在找不到了，这就无所谓了，能找到我都看日期了，大部分东西都过期了，中国人就是这样啊。过期超市东西接着卖啊，你没看见他就接着卖啊，你没看见你就买了啊，他也不扔掉。怎么办呢？都不容易，大伙儿啊。所以说呢，哎，大伙儿如果那个你是住在这个加州的啊，你就可以有这个优势啊，因为这个加州政府对人民的关心已经到了无微不至的地步。你就可以，如果你特别小心的话，像我那哥们儿啊，polyester 衣服也不穿啊，瓶装水、塑料壶装的瓶装水也不喝啊，什么吃食物只吃 organic 啊这种啊，要特别注意一下，尤其这个。你虽然好像食物你吃的是 organic，但是你用调料的话，这里还是含有致癌物的啊，含着铅啊或者一些东西。所以说呢，一定要啊，如果你住在加州的话，一定要用这个独特的条件啊，然后你自个儿查一查啊，关心健康的话查一查你这标签买东西之前，看看有没有啊，看看有没有这个致癌物或者有害物质啊。比方说吧，这两种醋啊，这两种醋。这两种醋，我选择的时候啊，我选择的时候，如果是这个，我发现，加州，比方说我在加州啊，我发现这两种醋啊，都这个有这个含铅的标签啊，这个上面没有啊，就是这个任何的这个警告啊，致癌物或者什么警告的话，那我就选择这个啊，这个因为这个，如果你关心自个儿健康的话，如果你觉得无所谓啊，也无所谓，你说我们中国人都吃这个啊，吃好好的也没事儿。中国人现在是这个寿命最长的国家，对不对？比美国人的寿命还长了。我们怕什么啊？也可以啊，但是自己选择，对吧？但是呢，如果说啊，现在有这种情况啊，像我这种啊，如果说在我这边啊，也许这个啊，我说这个醋，也许在加州那边卖也有这标签啊，在我这里就没有啊，也许是其实也是有的啊，但是呢，我买的时候啊，这个上面可以看到。这个标签上有这个标签，有这个致癌物或者有害物。这个呢，没有标签啊，那你选哪个？那我选哪个啊？那我还是选这个。